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Dora 星球，我是 Dora。好快，今天已经分享到第25张绘本的画作了，时间怎么过得那么快呢？今天 Dora 要带大家走入一座古怪的黑森林去探险。你准备好了吗？什么都不用带了啦，我走。每个人的心中可能都有一座黑森林，那里面有纠缠不清的老树藤，那是你挥之不去、想忘记的过去，还有在黑暗中窥视潜伏的猛兽，那是你生命中不能原谅的惊恐。而毒气的沼泽也隐藏在其中，那是你受伤后形成的忧郁。那里也少不了一条遍布裂口坑洞的小路，随时可能大开裂口将你吞噬。那是你一生中所有的伤痕，还有埋伏地底伺机而动的八爪巨怪，那是你内心恐惧的化身。而你唯一的出口就是光发出的地方。祝福你心里面拥有的是一片美丽的森林，而不是黑森林。但是如果你也有一座黑森林，记得要循着光发出的地方走出来哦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